青春一词最讨厌的地方在于，它很难被正值青春的人们所发掘和品味，更难以在青春的当下被深深印刻在心里。青春看起来很青春，但实际上却充满了年代感。无论视频前的你是否依旧青春年少，相信你对樱木花道的青春故事都不会感到陌生。大家好，我是塔岛哥哥，今天让我们一同回顾青春，回顾灌篮高手樱木花道。作为灌篮高手中当仁不让的第一男主，按说樱木本该是为篮球这项运动而生的，然而他打篮球的真实动机皆只因一个妹子。有关这一点，直至漫画几近完结，在湘北对战山王的最后时刻，樱木才终于有勇气正视自己态度上的转变。非常喜欢，今次绝不是说谎。什么叫今次绝不是说谎？意思就是以前每次八成都是在忽悠你。因为一个妹子，这一点就十分吻合青春的发展脉络。篮球这项运动还真未必是每一个男生的青春，但每个男生的心里，我猜都有那么一个妹子，当然也可能是汉子。哎，大家不要误会，我说的是友情。正比如由杨平领衔的樱木军团。樱木花道按硬件来说，身体素质绝对是第一梯队的，但绝不是最强的。我们不能因为喜欢樱木花道就认为这家伙十项全能了，这不科学。另有一点容易给各位热血青年造成误区的，就是打架厉害并不等于打篮球厉害。你总不能说奥本山宫殿的扛把子是乔老爷子吧？身高臂展之类的静态天赋就不说了，论力量他不是最强的，论速度他不是最快的，论弹跳他不是最高的，即便是论体能也未必是最充沛的。就漫画中给出的原文来看，经作者本人亲自盖棺定论的说辞是，论弹速无出其右者。这也就是为什么樱木花道会朝着篮板王的方向发展。可能有的朋友该说了，抢篮板好歹说明他预判能力强吧，要我说不至于。流川的每一个必进之球，我看樱木的预判都挺离谱。24卷都结束了，他还在天真的以为自己和晴子有戏，这算哪门子预判？并且樱木在自己引以为傲的防守端上有一个致命的短板，那就是吃谎，稍微一个假动作他就不淡定了。虽然有些时候他可以凭借身体素质进行一定程度上的弥补，但经验这种东西是需要靠实打实积累出来的，我们不能通过偶尔的灵光一现来以偏概全。先讲述以上内容的原因，旨在帮助大家把握对樱木的定位。如果我们认为樱木只不过是天赋爆棚，说来说去只不过是吃着身体素质这碗饭，那他的这段青春故事就未免粗俗，也极大偏离了作者的利益。越是吹樱木天赋异禀，实则越是在侮辱他。另一点十分具有迷惑性的地方在于，樱木总是被各路牛马瞎碰瓷儿，比如这里花形所言，这家伙在转眼之间已跳得比我和赤木更高。我靠，你是在开玩笑吗？你花形和赤木算哪路牛马？比你们跳得高的人大有人在好吧？樱木比你们跳得高不是再正常不过的吗？说到这里就不得不点破一个真相，樱木虽然只是个篮球新丁，但很遗憾，在大前锋这个位置上的其他球员较之樱木一个能打的都没有，这才得以放大了樱木的优势。从这一点来说，樱木也很疲累，这就好比说泰森光比拳击还不行，还得跟菲多打打自由搏击，跟卡列林比比古典摔跤，跟李小龙玩玩截拳道，更过分的是还得跟老虎掰掰腕子，这泰森就是再猛也禁不起这么折腾啊。这里正是有关青春的另一处注解，我们每个人真正的对手只有自己。作者看似意欲凸显樱木花道天选之子的王者风范，实际上用意是想表达，甭管别人怎么拿他比来比去，樱木花道一路走来实则是不断战胜自己的过程，而在战胜自己之前，首先是要认清自己。按照樱木自己给自己编的剧本来看，他到了场上应该拿球就投，屡屡干拔命中，时不时现学现卖来个后仰，逮机会就疯狂抢断小人物上篮，没机会也要创造机会，连过五人，然后各种花里胡哨的空中大灌篮，临了再给流川撂下一句学着点，赤木反手掏下队长袖标给樱木戴上，樱木享受着观众排山倒海的欢呼，然后冲着看台上的晴子微微一笑，这才配得上天才篮球少年的美好。然而樱木一日不醒，湘北难尝胜绩。灌篮的事儿咱先放一放，研究研究平民射篮先，端尿盆毕竟不是长久之计，不妨练一练庶民投篮。出
出风头的事儿暂且搁置，先抢一抢篮板，当好一个朴素的蓝领，闲暇之余再配合队友搞搞协防，即便以上都做不好，最起码先保证自己不要犯规离场啊。这一路的进阶之旅，正是樱木认清自己、战胜自己的过程。而在认清自己和战胜自己之间，有一道势必要跨越的鸿沟，那便是学习。樱木极强的学习能力和专注力，正是有关青春的又一关键词。菜没关系，可以练啊，不会不要紧，可以学啊。上篮跟晴子学的，篮板球赤木教的，投篮则是安西教练亲授。优秀的身体素质加高强度的刻意练习，想不进步那简直太难。为什么灌篮高手最后一幕要以一记中投来结束比赛？按理来说樱木应该飞身扣篮才对，不是灌篮高手吗？怎么一点也不点题啊？竞技体育允许神话存在，但更尊重努力的汗水。神奈川第一得分手既不是流川，也不是仙道，而是夜以继日的神宗一郎。抛开努力空谈天赋，这是对自己的不尊重。有关樱木学习能力的另一可怕之处在于，他不是说光玩命练习就算完了，他还有着极强的举一反三的本领。球商也好，悟性也罢，总是能于危难之际原地成长，迅速起飞。和翔阳队比赛时，花形自以为找到了克制樱木的方法，结果樱木顿悟凌波微步，一记华丽的转身让花形霎时目瞪口呆。待对阵海南大附属之际，湘北下半场处于十分被动的局面，这时安西教练变换策略，樱木可谓是一点就通，迅速理解了教练的战术意图不说，还将其完美的贯彻执行。等到和陵南的比赛，一开场就祭出了一记惊掉众人下巴的擦板球。虽然之后樱木一度被福田打爆，但是紧接着便活学活用，拿着刚从福田身上学到的假动作，立刻上演了一出以彼之道还施彼身，并且还极其显见地察觉到流川的防守漏洞。樱木凭借天然的嗅觉对仙道的致命一击进行了关键的补防，更不用说在对阵山王之际，对方教练天真的以为凭美纪男一己之力便可将樱木拒之千里之外，不料樱木兵来将挡，水来土掩，见招拆招不在话下。樱木的学习从来都是最高效的学习，从实践中来到实践中去，你说井上雄彦没有读过实践论，这我是不信的。上述种种让我们看到的更多的是樱木在灌篮高手中的成长，而接下来我们就要重点说一说樱木到底是凭何立足球场大杀四方的。这一点也正是樱木这个人物的核心魅力，亦是关于这个角色最可爱的地方。樱木在篮球场上闯出了自己的名堂，是因为他的篮板球吗？不见得。灌篮高手中的篮板好手有很多，难道是因为他强大的意志力吗？也不尽然，搞竞技体育的谁能不争强好胜，总不能说偏偏只樱木一人想赢吧？莫不是因为他最努力？别别别，这何罪之有？流川赤木等人的两万次投篮，那都不知道是多少年前的事儿了。有关樱木身上诸多的优秀品质，其实并非只他一人独有，只是碍于篇幅各有侧重罢了。但有一点是其他人所不具备的。甫一开篇，樱木喜提50次表白遭拒，看到重点了吗？咱就说樱木花道是一般人吗？一般人别说50次了，学生阶段碰壁个3-5次，估计也就彻底收手了吧。自此要么心灰意冷，整日郁郁寡欢，要么痛定思痛，投身学业，废寝忘食。然而非一般人樱木花道怎么做的？这次不行，还有下次，下次不行，总有一次。纵观灌篮高手全篇，樱木真正坚持下来的就两件事，第一件事是泡妞，第二件事才是篮球。这也就是说，拿一般意义上的成败标准或价值体系套到樱木身上是完全行不通的。这家伙根本不按常理出牌，他有着自己的一套体系和规则。他最为擅长的也是与生俱来的本领，就是请君入瓮入无垢中。鳄鱼和鲨鱼到底哪个厉害？这得看是在海里还是岸上。樱木最厉害的地方就在于规则都是他定，走到哪儿都是他的主场。一个练习篮球个把月就打县大赛的新丁，倘若是一般人上场会怎样？两股战战，机遇先走，紧张的尿裤子肯定是有些夸张的，但找不着北是再正常不过的。甭说新人了，就连赤木和三井这种老鸟对阵翔阳时都不免紧张到爆。然而樱木花道怎么做的？未见丝毫怯懦，只觉斗志昂扬。
见了降阳要打爆花形，见了海南要打爆阿木，见了陵南要打爆仙道，见了山王就更甭说了，倒也不是针对谁，是要把山王彻底团灭。一个初来乍到的新丁，口口声声的说要打倒各路王牌，这一番操作反倒让王牌们纷纷找不着北了。樱木最厉害的一点就在于，他从来不顺着别人的节奏走，而是让对手只能顺着自己的节奏，这一点才是樱木强于其他所有球员真正无可比拟最厉害的地方。从这个角度来说，樱木是独一档的存在。在樱木花道于球场上第一次和人正面较量之际，他明白篮球的规则吗？显然不。但是我管你什么规则不规则，没有什么是一个滑铲解决不了的。自此，这场游戏便让赤木被迫跳入了樱木的规则体系之中，并且樱木对此是毫无心理包袱。他在意出糗吗？在意被围观群众疯狂嘲笑吗？也许在意，但他有的是办法反客为主。倘若我扒了你的裤子，那么这场对决之后，世人会记得当时出糗的人是樱木还是赤木呢？而对这一点继续引申，便发挥出了樱木在球场上最具价值的地方，那就是搞心态。比赛一方面是技术的较量，另一方面则是心理层面的角逐。论技术他是新丁，但搞心态与樱木而言都是弟弟。尤其是在樱木完成又一轮蜕变，再一次认清自己之后，我就是个新丁怎么着吧，你那一套在搁这儿不好使，就问你气不气。你拿常识或一般经验去判断樱木在球场中的举动，往往是很难奏效的。并且这家伙真搞起来，那是连自己人都搞。流川枫一进球，他立马跳出来第一个喝倒彩，这让对手们瞬间就懵了。而且樱木还深得垃圾话真传，一到球场上就给别人疯狂起外号，连一向老成持重的帝王木都坐不住了。搞搞球员也就算了，动辄跳上裁判席喊喊口号，还逮机会搞小动作疯狂试探裁判尺度。更狂妄的是连对方教练都不放过，球场上真要碰见这样的对手，你心态能不崩？灌篮高手中对此最有感触的想必就是被迫送他篮球鞋的大叔了。这怎么世人达成一致的价格体系，偏偏到你樱木花道这儿就崩坏了呢？针对樱木的这一无敌特质，就引出了另一个微妙的讨论。按理来说，樱木这一点应该很招人烦，可为什么樱木却每每侍奉贵人指点，无论是队友还是对手，总能收获他人的尊敬和帮助呢？这一点绝不是什么主角光环，而恰恰体现出了一个心理学上的观点。他人如何对待你，在很大程度上都是你自己引导的。这也就是说，想让别人如何对待你，你就如何对待别人，这往往是行不通的。别人只会按照你对待自己的方式去对待你。他强由他强，清风拂山岗，他横任他横，明月照大江。上述围绕樱木这一宝贵品质的探讨，跟一般意义上的自信并不能完全划等号，尤其是已被驯化的所谓成熟的自信。成熟的自信往往需要一定实力做背书，而樱木的自信是青春无敌的自信，夹杂着一点鲁莽，一丝冒失和一分骄傲。这样的态度想必正是大家喜欢樱木花道且由此感怀自己青春的核心所在。我是天才，我自己说是就是。年轻的时候最不缺的就是对抗世界的勇气，即便身边所有人都说你不行，你也笃定地认为你行。青春从来没有一条标准的年龄线，依我看啊，只要你还依旧觉得你行，那么你就依旧青春。而樱木恰好让我们看到，行不行从来不是他们说的算，而是你自己说了算。镜中已觉星星误，人不负春，春自负。感谢各位，我们下期再见。